说出五首歌曲有关的名字，准备开始。I love you, baby, 我爱你，唱的甜蜜蜜，月亮代表我的心。这个，我跟你说 ，baby 有问题。我爱你，这就已经是三首歌了。怎么是三首歌呢？我是张国荣的歌，爱是莫文蔚的歌，你是萧敬腾的歌，可以搜。厉害。这怎么圆回来？我们这有这个专家呀，我都唱过。专家，你这玩意儿。